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介绍这个八字，庚辰、辛巳、甲申、癸酉，这是一个女命。她是在说啊，她在去年结婚了，但是今年呢，却出现了非常非常多的矛盾现象，希望能够指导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她的这个八字，她的本命的状态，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知道，天干为庚金，去克甲木，所以他的八字本身就是日主受克，而他的地支巳申和辰酉，所以地支啊是空的这种相。这时候啊，我们来看一下他在去年癸未大运壬寅流年的时候，他为什么可以结婚？这时候他的天干为庚金、辛金，申壬水、癸水，再来申甲木，他的地支为乙木。克未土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，他在去年因为日主脱困，所以他的官运呢整个就爬起来。所以在这一种情况下，他结婚了。然而他到今年癸卯流年，他换运了，他换为甲申大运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排列组合，他就变成了庚金去克甲木。但是这个甲木不是日主，而是大运，它的地支呢为一个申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它一样是日主脱困。但是各位你要知道，日主脱困它靠的是什么？甲木的牺牲，甲木为比肩劫财，比肩劫财为酉移，所以它是失去了酉移，换来了所谓的官运。所以为什么？他开始出现了与另外一半各个方面的矛盾，可是他的婚姻依旧还是持续，就是利用失去友谊的方式换的他的这个婚姻的存在。但是各位你要注意一点，假如这个甲木要是消失的话，各位又会回到日主受克，婚姻他就要特别注意。而甲木会消失，我们知道会有几个字，就是呢，甲、己、庚这三个字。明年甲辰年，他就要特别特别的去注意，因为他就要面临到这个甲木会受伤，甲木不在，又等同日主受克，所以明年就会是呢他的一个关键年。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有空帮老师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